找一下小伙子生的蛋，有3、4天了吧？这几天都没下了，就2个，拿出来给他看看，有没有窝？这该不会又全是白蛋吧？照理说孵了3、4天了，应该可以看到一些血丝的呀，这么亮，感觉这次猛男没努力耶。上次差点被小伙子给玩死了，我给他救回来了嘛。难道说这放回去，他们俩又出现分歧了？难怪我说每次看这2个家伙都是各吃各的，人家正常的鸟哪里会这样嘛？都是你喂我，我喂你的，他们俩就感觉不认识一样，你吃你的，我吃我的，都没看到他们亲密过哟。你什么情况啊？就算不采，偶尔也采一采嘛，保证一下1个2个的呀。这今年生好几窝了，就上次有1颗受精的，他该不会是老了吧？不中用了。这家伙倒是没看出什么异样，放他出来吧，他就挺开心的，让他洗澡也不洗，就在这地上捡东西吃。然后再来检查一下小灰灰的蛋，前几天我们照的时候不是只有3颗受精的吗？有1颗好像是刚生的，这又孵了几天了，应该可以看一看了吧？这个冬天好像对他们没什么影响。我家这些鸟啊，冬天都在生。起来，你看看，它好像有人不痛，没感觉呀，只是假装自己很凶罢了，实则一点威力都没有。走走走走走，来我看看什么个情况了。又把木屑刨得光秃秃的，垫这么厚你都要给它刨开，垫着孵不香吗？很好很好，看起来4颗应该都是受精的。诶，哇，这个蛋被他们踢坏了，这得拿下去封一下呢。封了之后自己孵吧，目前看起来情况还很良好。这不搞一下，继续让他们孵下去的话，可能孵到后面会爆呀，感觉就差一点就要流出来了。先放旁边，剩下的这几颗随便照一照，发育的都挺不错的，给它还回去了。去。每次我来查窝，就把木屑给他们刨一刨，然后这2个家伙吧，等我走了，他又把木屑给刨开了，垫这么厚，他都非要刨到底来孵，痛！小灰就是这个样子，出来就使劲啄人，我感觉他有神经病一样。把它放回去了，他好像是来接班孵蛋的。小灰已经出去了，让他孵着吧，然后给这个蛋封一下。哎呦，差不多了。这个火离蛋还有很高哈，只是拍摄的角度问题，看起来好像都要烧到它了一样。看看，啊，封好了，拿到孵化机里去孵着。后面能不能顺利出壳，就要看这小伙子的造化了。咱们一起为他加油吧，么么哒！来风，回来！坏了，这家伙上楼特别快，我都跑不过他，就几秒钟就上来了。这个家伙前段时间邀请我踩背，大家还有印象吧？可能也就是我无意间多触碰了他一下，你们看，这就有点尴尬了。我发现他居然要生蛋了，我现在都不敢伸手抓他了，每次把手伸过去啊，他就变成这样了。这可如何是好哦？而且看我久久没有摸它，你们看，它还要调整位置。呀，这大了！以前伸手抓它，它就跑，现在伸手就不一样了。现在把手伸过去，它就特别激动，不管它在干嘛，立马就开始抽风了。挡一下，太不雅观了。怎么办？大家帮我看看，这个鸟还有的救吗？突然之间就变成这样了。上次我就用手指像这样点了它2下，没想到它就要生蛋了。捞捞它嘎吱窝。以前这家伙还神经兮兮的，你摸它它就咬你。你们再看看现在，捞它嘎吱窝它都没什么反应了，反而还越捞越兴奋。大郎，好了，越动它越来劲。什么叫恋爱脑？这就是那，已经完全傻了。看下这个窝里，好像是刚刚怀上，窝里没有蛋啊。看来以后我得少和它接触了。然后再说回大黄啊，这家伙被偷家了，朋友们。前段时间我不是给他们清理鸟笼吗？有个小黑鸟就趁机钻到他的笼子里去了，就是以前小黑留下来的。
看他们俩挺合得来的，我也没管他们。结果经过这一段时间的发展，大黄也生蛋了，这都不是问题啊，问题是和他关系这只鸟也是个母鸟。最严重的是这个家伙把大黄教坏了，你们看吧，现在凶得不得了，而且大黄被他带的都有点翻眼了。这牡丹啊，真的是恋爱了，一旦有另一半以后，就会变得不是那么亲人了。如果是母鸟的话，还会变得特别凶。长得是和小黑一模一样的，但是性别不一样，而且这个是不亲人的，看到人就要跑。大黄现在也变了，出来不往我身上飞了，直接就是跳到这个砧杆上，到处拆了拿回去做窝。而且你们看到没有，它肚子里还有一颗蛋，好鼓呀，硬硬的，可能明天或者后天吧，最迟就后天，这个蛋就要生了。以前出来是个舔狗，直接就飞我手上来舔我的手，现在他感觉自己有家室了，不舔我了，要专心找材料弄他自己的小窝。趁他俩都不在，把这个蛋摸出来看看。这次还挺奇怪的哈，他居然没有吃掉。该说不说，大黄生的蛋还是挺大颗的，我都没看到过呀。他自己一个人的时候生了蛋就把它吃了，这次的没吃，居然。他该不会以为这个能孵出来吧？要不这次的我吃吧，这玩意儿我还没吃过哟。这狗啊，它就不能放，刚放出来就跑下去追别人的鸡去了，还好我把它喊回来了哟。啊，鸡肉味的驱虫药，我养的鸡都被它搞了好几个，锤也锤过，锤不出来呀，性格就这样，所以最后没办法，就只能给它拴着了。还可以哈，这直接嚼着吃了。都说我没给来福驱过虫，这不就在驱吗？这下大家看到了，放心了吧？他身上没跳蚤，别看他身上很脏的样子，咱还经常给他洗澡嘞。只是这种小事没有拍视频给大家看而已。你看吧，多少人关心你嘞，还怕我虐待你，不给你驱虫，不给你洗澡。你小子乖一点嘛，总是对这个鸡有执念。在农村来说，这个狗是活不过2级的呀。所以与其说我是拴着它，不如说是我在变相的保护它嘞。不过它还是有优点的，知道自己出去遛自己，这就给我省了好多事儿啊。哎呀，每次出来就发疯一样。裤子，天天放，天天精力都这么好，年轻是真的好呀。让我这样跑2圈得喘粗气了，反正屁事儿没有。这给我弄的裤子呀，哎，停，好了。大家不说我还没发现，这家伙真的好像一个电影里的那条狗哈，戴面具的那个，真的是越看越像啊。这怎么还装脸了嘞？你好，哦，不好意思，忘了你是狗，不会说话。哎呀，哎呀，我今天才换的裤子，你看，这给我踢的。来呗，你们3个大声密谋，不就是想咬我的脚吗？这摆在这儿了，还不好意思下嘴呀？哟，今天棉花糖要大胆一点啊！过来，我摸摸看，是不是有蛋了呀？上次看他们采贝，这一晃过去好几天了，一点消息都没有啊，空的，不应该呀，白蛋该生2颗的呀，怎么白蛋都没有啊？这采着玩的呀？啊，地上去躺着，搬不起来了，好像最近长胖了，以前蹭一下就起来了，现在怎么这么费劲嘞？你想咬我就大胆的过来，别在我旁边走来走去的，好吧？这无敌是真的越来越搞笑了，想咬人吧，他还要悄悄的来，明目张胆的不敢过来。